大家可以看一下，归扣的规定1173条。1173条啊，它是说，继承人呢，在继承开始前呢，因为结婚、分居或营业，然后已经从被继承人受有财产赠与，然后将该赠与呢加入继承开始时被继承人所有遗产中，然后为应继遗产。好，那这个时候有反对意思表示就不再实现嘛。然后下面的话，应于遗产分割时呢就扣除，这个时候就是归扣。好，所以说你可以看到的是，在考试上面最重要的是，它是有限制的哦，它是有很限制哦，所以不是所有东西全部都会变归扣哦。所以如果今天被继承人呢，因为今天心情特好，然后给继承人1000万，然后还有一个是因为被继承人看到自己的儿子考上台大了，给他1000万，还有一个是因为他的儿子考上台大了，然后他要去台北居住，然后或者说因为儿子找到工作，他要去台北居住，然后给他1000万。好，这些情况听起来都是给1000万，可是不是每一个都有1173条适用哦。如果他只是单纯今天心情很好，他真的只是考上台大而已，没有1173条适用。那如果像今天，比如说他在台北找到工作了，然后跑到台北工作，就有分居哦。或者说他今天想要开鸡排店，那就有营业啊。那如果他今天结婚，那就有。那如果比如说小孩想要买股票，然后给他1000万，没有营业，所以事由是非常限制的。所以你在考试的时候，你一定要先看清楚他到底是怎么事由。因为有时候有些考试确实是会唬你，就会骗你，跟你说他现在心情特好，然后给他1000万，要怎么办？因为有时候心情特好给他1000万，那可能是1148条的问题，他之后是想问1148条，那跟归扣是完全没有关系啊。所以有些事情在1148条是会发生会用，那他反而不会去用1173条。对，但你必须要讨论是他们两者立法目的本来就不同啊，所以没有必要一起去适用。好，那第二就是充当计算主义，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到底归扣是什么意义？归扣它是说，计算就是加入然后为应继遗产。它这句话并不会导致归扣的那个赠与事后变成遗产。我之前已经讲，遗产只有在被继承人死亡当下的那个财产才叫遗产。你不会因为民法1148条之一追加计算，你不会因为民法1173条归扣追加计算成为遗产。你这些东西只是追加计算而已。为什么会追加计算？原因我们只是希望他们能够继承公平，能够保护债权人。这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两条的立法目的。所以其实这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你没有办法，就是你没有办法认为说，那今天给他那个1000万就变成遗产。他只是采充当计算主义，就是充当他那个价值。所以如果今天比如说我赠与他一栋房子，房子价值600万，我可不可以去分割那个房子？不可以，因为房子不是遗产，他只是去充当，就是把他那个价额，他那个价值，比如说他那个时候600万，把他那个价值算进来。好，所以我们是采充当计算主义，所以同学千万不要搞错，它不会变成遗产。好，那这两个我们等下会来，这三个其实是就是归扣的，算是接下来的重点之一。那我们讲，就是说，如果你去看条文1173条的部分啊，他有说就是我是可以有反对的意思表示。那请问一下，我什么时候要为反对的意思表示？我继承的时候，我赠与的时候为反对意思表示，我事后可不可以为反对意思表示？那学说上面是有不同看法的。学说上面，如果你从条文具体就文因解释去判断的话，他会认为说，你真的是只有继承的时候，你才可以为反对的意思表示。那也有人认为说呢，就是基本上你事后呢再为反对的意思表示，其实也是可以。
那这个时候就看你怎么样去解释它，看你从立法目的是什么。对，那我个人认为，因为法条本身就没有对于反对意思表示做规范，它也没有说你在继承就是赠与的时候，你就要做反对意思表示。所以如果你事后呢为反对意思表示，我个人认为也是可以的。对，那这就是你可以不要猜我的见解，因为我觉得这个是不是每个人都会同意的。对，这个东西我是写在就是归扣的问题那个框框下面第一个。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讲的是说归扣它的要怎么样归扣，到底归扣是什么意思？那归扣的扣除呢，它是说受特种赠与的归扣义务人以外的其他继承人为归扣权利人，那他可以要求归扣。所以基本上你必须要要求，你必须要主张归扣以后，我们才会去做归扣的动作。好，那虽然有学说认为呢，归扣呢是继承开始时候发生，但多数学说认为说，是法院得过基于当事人主张了为公平财产分割的理由下呢，才会去做这件事情。所以你必须要有归扣权利人主张归扣，那权利也是形成权，对，所以你必须要去主张才会发生效力。好，那如果归扣权利人呢，在遗产分割的时候不知道可以主张归扣，事后可不可以主张不当得利请求返还？那他们是认为说是可以的，对。那如果你这时候是明知然后不行使的话，这个时候就是归扣权的抛弃，那你就不能依照不当得利。好，那这个时候归扣的方法是什么？归扣的方法呢，你只要记得，第一，实务上面是采拟制继承人不存在说，这个意思是什么？这个意思是说，我受归扣的那个赠与啊，大于我的应继分的时候，我们才是说，好，如果今天它是赠与是小，就是应继分是大于赠与，那这个时候就是你在那个你就扣除嘛，对不对？就是比如说100万，那我应继分是200万，我赠与100万。那我还可以获得应继分是多少？100万。对。那如果今天呢？如果我应继分是100万，我赠与200万，那我要怎么办？实务上面是认为说，实务是采德国见解，就是他们说德国联邦宪法法院的见解，我记得是这样。他是说，拟制继承人呢不存在说，其实我们这个时候就把它当做不存在，你就不能再继承了，你什么都没有了。你之前赠与就能不能拿那么多，你不要再就是得意忘形，再拿更多就好了。就当你不存在，那剩下的钱就是他们继承人之间可以去分配。好，这个是通说见解，但是像林修雄老师不是采这个见解。林修雄老师呢，他很特别，他认为呢，民法1173条的归扣呢是属于应继分的前付。就是我因为这些事由呢，我多给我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给你应继分，如果我基于你的应继分，然后先给你钱，好，那这是应继分的前付。那也就是说，依照这个见解之下呢，既然是应继分的前付，它就应该要低于应继分。那如果今天超出应继分，你就是不当得利。所以其他继承人呢，可以依照不当得利去向那个被归扣之人去返还那个多赠与的那个部分。好，这个是林俊雄老师的看法。你可以其实因为其实林俊雄老师那个在考试上面写的话就有点累，因为要写很多东西要再算。我那时候都偷懒，就是不管它，我就直接采通说见解，拟制继承人不存在说最方便了。对，所以就是看你们自己看法啦。但是我必须说林俊雄老师的看法，其实我是比较认同的。对，就是如果你从1173条规范目的去看的话，对，它应该是属于应继分的前付，然后不当得利。好，